雪梨呢，因为我们的潮州帮在这几年到雪梨，在那个贝，就是说海湾的附近的那些房子，以前我真是很后悔，这么早把我一栋在海湾的一个这个那个公寓，这个叫啥30万就卖掉，现在都是几百万啦，上千万啦，所以就是说真的，这个雪梨的房地产。啊，但是它那个整景色非常美，空气优美。然后呢，因为它不是工业城，所以它是经济方面，所以大家在那边这个歌剧院是有名的。然后，雪梨也有好几个景点啊。大家如果蓝山呐、啊，然后到去这个那个坎培拉啊，首都啊，这个首都的设计是特别设计的，在他们的5元的硬币里面。啊，就是一个坎培拉的一个整个设计图啊，所以说大家有机会也可以就去坎培拉。如果从墨尔本开车啊，经坎培拉，然后到雪梨，然后从雪梨玩了这些几个景点以后，再到布里斯班，布里斯班那边，然后就是大堡礁啊，那个现在真的是听说啊，因为这个地球暖化的关系，所以有一些珊瑚啊，有一些这些堡礁啊。都慢慢退化或者被海水淹没了，所以大家有机会一定要去布里斯班大堡礁去玩啊。那边的话，东西就比较便宜啊，比雪梨跟墨尔本都便宜一点。因为我今年7月才去的，我的那个朋友的儿子在那边结婚啊，那他们那个布里斯班，它因为是一个新兴的城市，所以华人也很多啊，那然后也欢迎人家。啊，去投资啊，那个技术移民啊，在澳洲技术移民，你只要有硕士学位啊，到澳洲去找个工作，你先上网看，澳洲现在急需专业的人才，只要你把你不但有了工作，找到工作以后，马上就有绿卡，3年以后就成为澳洲的公民，所以比美国还快啊，所以知道各方面，澳洲是一个地大人稀的国家，是一个绝对值得你去。探讨的那，因为有很多中国啊、台湾啊，甚至香港的那个高中毕业以后就先去学英文，那边也可以一面旅游一面学英文，他还给你工作啊，然后吃住，有的时候住到老人家里啊，他们那边是按周薪算，所以你会觉得非常的有意思啊。这个是一个特别的介绍，大家一定要抓紧这个时间。澳洲的交通呢，因为它是像英国似的，它是按左边走，方向盘呢也在右手。啊，开车的话，当你一开了租了当地的车，在右边开的时候，你很自然的一定会靠左边走啊，所以不用紧张。但是当然还是需要一段时间适应。那澳洲的这个交通呢，他们警察呢，有很多有骑警，有那个便衣警车哦，有很多便衣警车，所以大家不可以超速，一定要按照他们的速度啊。那在城市里面，你想超速也超速不了，为什么呢？现在在上下班时间也会塞车的。类似洛杉矶啊，所以大家要注意这一点。